真人秀上，新晋小花抢了顶流歌手的耳机就跑，还俏皮的留下一句，明天这个时间这个地方，如果我还能遇见你，就把耳机还你哦，到时候记得给我微信。 wink 一下逃走了。楚之南愣住了，导演组愣住了，因为楚之南报警了，并且发微博道，抢什么不好，抢我女神送我的礼物，最后被热心网友扒出那耳机是我微博评论区抽奖的礼物。粉丝疯了，在楚之南微博底下大喊，楚之南你清醒一点，你是个酷拽 rapper， 不是恋爱脑，祝亲爱的王子公主们2024年暴富爆美，求求给猫猫个三连吧，猫猫和你们是真玩哦。正文现在开始。我时下娱乐圈出了名的高冷影后，受邀参加一档全程直播的三男三女组成的恋综，导演组让大家提前赶到了录制现场，说是有个任务，让女嘉宾抽签选择今天组队的对象，以自己的方式给队友留下深刻的印象。第一个抽签的是女团成员叶赤，她抽到的是宋希泽，一个二线演员。第二个抽签的新晋小花江雨绵，她抽到的是楚之南，顶流歌手，实力强，长得帅，就是听说脾气很不好。第三个是我抽到是一个最近很火的游戏主播玉川，他是一个外国人，刚到国内发展。这三个男嘉宾中，楚之南咖位最高。江雨绵看到自己抽到的是楚之南后，还特意挑衅的看了我一眼。江雨绵和我是同公司的演员，他家境不错，是个富家千金，本来我们两个没什么大的交集，可是他却好像很不喜欢我，处处和我作对，通过各种手段抢了我一个角色。第一个行动的就是江雨绵。楚之南的团队早早的就在剧组附近住下了，江雨绵戴着口罩冒充工作人员到楚之南的酒店后，楚之南刚从餐厅出来，江雨绵看到楚之南出来后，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窜到了楚之南身边。楚之南低着头戴着蓝牙耳机在听歌，面对江雨绵这个突然出现的人没有注意，一时不察被江雨绵把一只耳机给抢走了。楚之南抬头就看到江雨绵已经跑出去一段距离，以一个优美的姿势摘下口罩朝着楚之南甜甜一笑，哥哥，明天这个时间这个地点，如果我还能遇到你，就把耳机还给你哦，到时候别忘了加个微信哦。说完，江雨绵对着楚之南来了一个迷倒万千直男的甜美 wink 就跑走了。弹幕上的粉丝炸了，哇塞，我要是遇到江江这么可爱的女孩子能想一晚上，呜呜，我江宝好可爱呀，我一个女孩子都好心动。有谁注意到楚之南的眼神，好吓人啊。不会啦，江江是开玩笑的啦，一个节目的嘉宾，楚之南肯定是认识江江的啦。弹幕上清一色的都在夸江雨绵可爱会聊，只有少数粉丝发出质疑，不是他不会以为自己很可爱吧，我是男的，我耳机要是被抢了我会疯的。本以为这件事剧组会和楚之南解释清楚的，可是没想到剧组没解释，结果就是楚之南报警了，江雨绵进警察局了。我到警察局的时候就听见楚之南在哪里跟警察描述事情的经过，警察叔叔，是我报的警，这个女的戴着口罩悄悄跑到我身边，趁我不注意就把我的耳机给拿走了。我这耳机是原装的，而且是 Noble Ronin 的，她这属于抢夺他人财物了吧。一旁的江雨绵脸色也非常不好，脸上青一阵红一阵的，却也只能一脸可怜兮兮的对着楚之南道，之南哥，我是江雨绵啊，楚伯父过生日的时候我还去你家祝寿了呢，你是没有认出我吗？江雨绵走到楚之南旁边，仰着头看着楚之南，眼泪汪汪的，仿佛下一秒就要哭出来。去我家祝寿的人多了去了，我都要一个一个记住嘛，你脸怎么这么大呀？别离我这么近，你卡粉了。听到楚之南的话，江雨绵仿佛受到了巨大的打击，一下就哭了出来。他的经纪人也急匆匆地赶来，在一番解释之下，楚之南和江雨绵才从警察局出来。网上对楚之南这一直男行为早已吵得热火朝天了，楚之南是故意让我们家江宝难堪吗？明明一起吃过饭，怎么可能不认识？我家哥哥每天行程这么忙，不认识也很正常啊。再说了，江雨绵的行为属于违反法律吧，两家的粉丝都不是吃素的，开始在弹幕上火力全开，而节目却要继续录制。第二个是叶赤，宋希泽因为行程原因今天刚到 S 市，叶赤选择戴着口罩冒充工作人员去机场接宋希泽，可是没想到宋希泽是叶赤的粉丝，叶赤刚开口宋希泽就发现了端倪，聊了几句之后直接拆穿了叶赤的伪装。直播弹幕里宋希泽的粉丝也炸了，冷知识，宋希泽在叶赤的超话等级14级呢，我的天，他别太矮，轮到我时我没有选择和玉川直接见面，而是要来了玉川的个人微信，用小号加了他的好友。玉川也很快发来了消息，玉川一打五，你好，请问你是，吓吓吓你一跳，哥哥，今天我兑现了，兑的什么现？哎，你的浪漫光线，我被玉川拉黑了。直播间满屏的哈哈哈哈占满屏幕，哈哈哈哈，时下是要有死谁？玉川真晦气，救命！时下顶的那样一张高贵冷艳脸说土味情话，好搞笑啊！难不成时下内心是个搞笑女？最后，在各位嘉宾都到位后，导演组开始搞事情了。他们让我们互相给自己今天互动的人打分，通过这次打分来判断双方是否适合组队。满分十分，低于五分就是不适合组队。叶赤和宋希泽互相给对方打了满分，我和江雨绵都给出了10分，玉川给我打了4分。听跟着他的导演说，玉川觉得我在性骚扰他，我真的会谢，外国人不懂浪漫，土鳖。最让我意外的是楚之南，他亮出了他的分数，上面加大加粗加红的10。楚老师，你确定打出了10吗？不再考虑一下，可能跟拍导演都看不下去了，不由得出声提醒楚之南，不考虑，谁让他抢我女神送我的耳机，再说了我不想和他组队。最后我们四个就只能打乱重组了，我和楚之南成了一组，江雨绵和玉川成了一组。分组成功后就是要去房间，本以为会是我们六个住在一个屋子，可没想到节目组才大气粗，直接租了3栋小别墅，让三位组队成功的情侣住在一起。你带行李了吗？
就在我刚准备打电话通知助理把我的行李送过来的时候，就听到站在我身后的楚之南开口了，我已经打电话让助理给送过来了。哦，然后我们两个就各自坐在沙发上再也没有说话了。我本来就慢热，不知道怎么和陌生人交流，只敢在心里疯狂吐槽，导致我经常被人家黑高冷耍大牌，尤其是楚之南这样一看脾气就不怎么好的，我更不知道说什么了。我刚来，这两位是怎么了？吵架了吗？没有，我已经看了十分钟了，这两位一共说了三句话，这扑面而来的离婚感是怎么回事？那个时下你饿不饿？气氛有点太尴尬了。就在我准备回房间的时候，楚之南突然开口，还好有一点，其实我不太饿，但是总要找个话题打破这尴尬的气氛。我去给你做点东西吧，你最近有减肥计划吗？我告诉你哦，我厨艺可好了，你绝对喜欢。没有没有，我都可以的，麻烦你了。听到我说没有减肥的计划，楚之南直接站起来就跑到了厨房。冰箱里的东西很齐全，楚之南洗了手就开始忙活，咔咔咔切菜，颠勺，锅里着火爆炒。我站在旁边看得目瞪口呆，这真的是网上说的不食人间烟火，脾气火爆的富二代吗？怎么感觉这像是新东方毕业的高材生啊？不过一会儿功夫，一桌色香味俱全的菜便被楚之南端上了桌。好吃吗？楚之南顶着一头银发，耳朵上还戴着钻石耳钉，一脸不好惹的样子，此刻却眨着星星眼看着我，等我做出评价。好吃，楚老师手艺很好。好吃就好，我以后天天给你做。楚之南听到我说好吃，对着我灿烂一笑，眸子亮晶晶的盯着我，就连他耳朵上的耳钉都随着他的动作映射出夺目的光。不知道为什么，看着这样的楚之南，我居然脸颊一热，不自觉的扭头看向了别处，轻咳一声回答道，哈哈，我刚好是个厨房小白，那这段时间就麻烦楚老师了。说完我就埋头干饭，不再和楚之南说话。这楚之南绝对是个花花公子，你瞅瞅他说的什么，还我以后天天给你做。咦，这话肯定骗了不少小姑娘，还有这厨艺肯定也是为了泡妞。楚之南也太会了吧，一看就是海王。你们不觉得楚哥在时下面前像开了屏的孔雀一样吗？各种炫技。楼上的我附议，楚哥像极了孔雀求偶。家人们快去热搜，有大瓜。录制结束后，我刚准备躺床上，就接到了经纪人打来的电话。时下，快看微博，你和楚之南上热搜了。我点开微博一看，热搜榜上全是我和楚之南的名字。井号楚之南恋爱脑，井号井号时下定制款耳机，井号井号楚之南参与时下微博抽奖，井号井号楚之南你清醒一点，井号点进去一看，原来是有一个我的粉丝眼尖发现楚之南被抢的耳机上有我的名字缩写，被认出来是我微博抽奖的时候送给粉丝的耳机，那耳机是定制款，上面还有我的签名，可以说是独一无二的。网友顺藤摸瓜扒出来楚之南的小号，发现上面全是楚之南的土味情话，就比如救命，我看见时下的照片被美哭了，我连夜跑到卢浮宫外痛哭，保安问我为什么要在这里哭，我哭着把照片给保安看，保安看了也痛哭流涕，哭着说找到了丢失多年的艺术品。大家好，我是时下的男朋友，虽然没公开我们的关系，没有被亲朋好友祝福过，没亲手为他做过饭，没有他的联系方式，他也没有回复过我的评论，但嘴长在我自己脸上，我说是就是。时下太美了，我仿佛看到了神明，我360度无死角旋转了起来，用我纯洁无瑕的眼睛欣赏起了这位动人的美女，我被美到捶墙，把墙捶塌，和邻居捶成一间房，我把你给邻居看，邻居也被你美到尖叫，我和邻居一起被你美到哭泣捶墙，你太好看了，我心跳加速，呼吸加快，我净化雾霾的能力赶超热带雨林，我将成为新的地球之肺，我扑通一声把青藏高原跪成盆地，哭到不再需要南水北调工程，好到产生的风力发电供应全球人民使用。看到楚之南小号这些发言，我懵了，楚之南是我的粉丝，楚之南喜欢我，这两句话平时组词造句我都不会放在一起啊。虽然我和楚之南是第一次见面，但是关于他的事情我也听说过很多，就比如楚之南脾气火爆，曾在某一档资本运作的节目中，导演要求楚之南把冠军票投给一个明显实力和长相都一般的关系户，可楚之南拒绝，明确在节目上表示不会把自己的票投给不懂音乐的人，然后转头把话筒扔到舞台上扭头走了。还有一个投资方请他同公司的一个师妹喝酒，被楚之南知道了，楚之南跑到饭局把人家投资商打了一顿，据说那投资商出饭店的时候满头都是血。这么拽一个人会在我评论区底下说这些彩虹屁吗？可能是误会吧，应该是公司看到了我们的节目热度不错买的热搜。我是不拒绝炒 CP 的，刚好我有部待播剧快上了，保持热度也好。想明白之后我就睡觉了，明天还要上镜。早上我是被饭菜的香味叫醒的，出来卧室就看到桌子上摆满了琳琅满目的早点，豆浆油条，牛奶面包，我甚至还看到了苏式早茶。这节目组是不是有点太贴心了呀？你醒了，不知道你喜欢吃什么就都买了一点。楚之南从厨房出来，手里还端着一杯热牛奶。这些都是你做的？不是，我起不了这么早，我让助理买的。给热牛奶，谢谢。吃过早饭后，导演组开始派发任务，我们六人被送到了游乐园。是谁跟你说谈恋爱一定要来游乐园的？是谁？土鳖。游戏规则很简单，导演组将每个嘉宾写的心愿和一些节目组设置的惩罚箱子都藏在了游乐园的各个游乐项目中，情侣组队寻找哪一队先找到自己队的愿望，哪一队首先完成任务。时下，你们先去哪个项目啊？我和西泽准备先去旋转木马。啥情况？咋西泽都叫上了？昨天不还是宋老师吗？我还没想好，看哪个项目距离我们比较近吧。我低头看了一下导演给我们发的园区地图，距离我们最近的是鬼屋。楚之南，距离我们比较近的是鬼屋，我们先去鬼屋吧。啊，好，行，去鬼屋。楚之南可能在想事情，听到我说去鬼屋，反应有点迟钝。
不过还好我胆子比较大，而且从小练习泰拳和散打，鬼屋吓不到我，应该不至于给楚之南拖后腿。来到鬼屋门口，就听到里面鬼哭狼嚎的声音。我走到售票员小姐姐那里，问了一下里面有没有我们要找的盒子。小姐姐可能是楚之南的粉丝，看到楚之南后疯狂冲着我们点头。在确定里面有盒子之后，我和楚之南准备进去，就听到售票员小姐姐在我们身后大喊：楚哥、石夏姐，你们要幸福啊！我们会的，谢谢。一路不怎么说话的楚之南听到这句话，猛地回头朝着小姐姐大喊。我也赶忙回头朝着小姐姐微笑。你还挺敬业的。我捂住随身麦克风，小声对楚之南道：有没有一种可能，我是真心的？昨天那个热搜你看到了吧？看到了，不是公司买的吗？不是，那个就是我小号。听到楚之南承认昨天的热搜不是乌龙后，我整个人僵在原地。楚哥在干嘛？怎么突然开始表白了？刚刚时下和楚哥说悄悄话了。啊，我才不管，家人们我磕到了啊！时下，时下快跑啊！僵尸，僵尸！就在我还沉浸在刚才楚之南带给我的震惊中时，没发现我和楚之南已经进入鬼屋。楚之南拉着我的手就往前跑，一边跑嘴里还一边大喊：对不起，对不起，大哥，大哥，自己人。新年快乐，生日快乐，双十一快乐。楚之南就好像那受了惊的猫一样，但凡有点风吹草动就能吓得蹦老高。我在后面都看呆了。楚之南，你在干什么吗？我问你在干什么？你是个 rapper 吗？楚之南，你头发白染了是吧？楚之南，你一米八五的大高个子硬是不长胆是吗？楚哥，支棱起来，你女神还在你旁边。其实本来我也是有点害怕的，但是看到吓得快背出《般若波罗蜜心经》全本，却还一直牵着我手逃命的楚之南，瞬间就不怕了。时下，快跑，快跑！楚之南，箱子，箱子！我看到一个印着我们节目组名字的箱子，我连忙指给楚之南看。楚之南听到我叫他，才缓缓地止住了嘴里的嚎叫，强迫自己冷静下来，看向我手指的方向。箱子在一个古色古香的梳妆台上，楚之南只看了一眼，就一下子啊的一声弹跳起飞，扑通一声跪在了我的脚下。家人们，我磕死了！楚哥被吓到跪地，都不忘了把时下护在身后。哎，哈哈哈哈，胆小且真爱，救命啊！有谁在乎过我家时下的感受吗？楚之南就好像那个哨子成精了一样。呜呜，他好吵啊！有谁在乎过我家姐姐的死活？楚之南之所以反应这么大，是因为梳妆台上坐着一个穿着红色嫁衣的女子，正在描眉。你在这好好待，跪着，我去拿箱子。我走到嫁衣女子身前嘛，她也刚好抬头看我，嘴里发出阴恻恻的声音：我好看吗？你很美，愿你能嫁良人，美满一生。说完，我拿着箱子就走，也不看愣住的少女。我都祝福你了，拿个箱子不过分吧？哈哈哈哈 ！NPC 心想，这剧情不对呀。呜呜，愿天下所有女孩都能觅得良人。有谁注意到那位好好跪着的帅哥此刻都快看呆了吗？箱子拿到了，里面不是我和楚之南的愿望，不过却是宋希泽写的他关于夜痴的愿望。至于写的是什么，我就不剧透了。总之很劲爆。距离鬼屋比较近的项目就是过山车。时下，你害怕吗？不行，咱们换一个。我还好，就这个吧。其实我有一点恐高，但是不怎么严重，以前在别的综艺里也玩过过山车，只要全程闭着眼也还能接受。你要是害怕就牵着我的手。楚之南可能是觉得在鬼屋丢了面子，此刻显出一副很胆大的样子，在过山车停下之后第一个冲到了里面。过山车缓缓启动，我不由紧闭双眼，死死地抓紧旁边的扶手。时下，别怕。楚之南像是看出来我的害怕，伸出手拍了拍我的手背。我赶紧睁眼，朝着他笑了笑，又赶紧闭眼。别和老娘说话好吗？我实在不想说话。时下好像有点害怕呀，毕竟是女孩子，害怕很正常啊。轮到我楚哥表演了。楚之南，这一次我要拿回我丢失的一切。哈哈哈哈哈，丢失的什么？丢在鬼屋的脸吗？楚之南，别看，恶评啊！过山车开始加速，耳边传来楚之南疯狂的尖叫声。我就知道，我就知道，要不是我现在闭着眼，我都想翻白眼了。这楚之南真对不起他那张拽的二五八万的脸。就在我心里默默吐槽的同时，只感觉过山车猛的一个急刹，由于惯性，我猛地往前一扑。这个游乐园的过山车怎么停得这么猛？不应该是慢慢的减速吗？我刚想睁开眼睛看一下怎么回事，就感觉到一张温热的大手捂住了我的眼睛。不过这手没捂好，不光捂住了我的眼睛，还捂住了我的鼻子。楚之南，我不能呼吸了。哦哦，不好意思啊，你脸真小。你干嘛呀？没事没事，咱等一会儿再下去。其实虽然楚之南嘴里是这么说的，但是后面游客的尖叫声出卖了他。我使劲拍了拍他的手，示意他把手拿开。把手拿开，到底怎么了？过山车出故障了，停在了最顶点。我把手拿开了，你害怕吗？应该没关系，啥也看不见，也挺吓人的。行。楚之南的手劲太大，当他把手拿开后，我的眼睛还一片迷糊呢。慢慢的，视线逐渐变得清晰，我才发现楚之南刚才的描述并不是很准确。这不是过山车的最顶点，这是过山车最顶端准备向下冲刺的那一段。感受着身子前倾带来的重力以及耳边呼啸的风声，我定睛往下看了看。这不看还好，一看吓得我腿都软了，心脏也开始向下一沉。时下，别往下看了。听到楚之南的声音，我这才抬头看着他。楚之南现在完全没了刚进游乐园的精致，在鬼屋把他吓得满头大汗，再加上刚才坐过山车，现在的楚之南顶着白色的鸡窝头，眼睛一眨不眨地盯着我，却在看到我脸的一瞬间变了脸色。你脸色怎么煞白呀？时下，你别吓我呀。楚之南，我有点晕。别看了。楚之南话音刚落，便伸手又遮住了我的眼睛，
眼睛上温热的触感传来，我好像也没这么害怕了。时下，咱俩聊聊天吧。好，昨天的热搜你看到了，我是真的喜欢你，很早就喜欢了。啊，谢谢你的喜欢。哼，时下，你是真没听懂我说的话，还是装的呀？我对你可不是粉丝对偶像的喜欢，是男人对女人的喜欢。我喜欢你，想做你男朋友，想娶你，想一辈子和你在一起。耳边楚之南的声音不大，哪怕伴随着呼呼吹过的风声，却还是显得格外清晰。时下，你听见了吗？你咋不说话呀？是风太大没听清吗？那我再说一遍。时下，我喜欢，我听见了。那你啊啊啊！楚之南刚开口，过山车就恢复正常了，把楚之南刚开口的话给堵了回去。在刺耳的尖叫中，我好像还听到了楚之南的咒骂声，也不知道直播间会不会因为这些话被封禁啊。不得不说，虽然角度比较难看，但是我楚哥刚才的做法好帅啊。谁懂，明明自己也害怕，却第一时间捂住了时下的眼睛。啊，楚哥的表白是真直白啊。时下，答应他吧，他也老大不小了呀，我们同意他入赘。呜呜，姐姐，这个姐夫也不是不可以，我们认了。姐姐，答应他，以后你们吵架你就带他来鬼屋。弹幕上，我和楚之南的粉丝已经在开始讨论以后我们的孩子叫什么了。我的粉丝坚称楚之南是入赘的孩子，跟我姓。楚之南的粉丝吵不过，开始在弹幕里狂刷屏，让楚之南争点气。他们是一点都不在乎我和楚之南的死活呀，我和楚之南还在半空中啊。我和楚之南从过山车上下来的时候，导演组呼啦啦的涌了上来，同时跟组的医生也对我们进行了检查，看到我们身上没出什么问题，导演组这才放下心来。石老师、楚老师，这是你们这次项目的惩罚。一个实习导演一步三回头的走到我和楚之南身边，整个人都透露着紧张。你们是不是有什么大病啊？我和石夏刚经历了生死啊，你们还让我们接受惩罚？啊，这是游戏规则。小女孩声音都有点发颤，但还是敬业的回答道：“什么惩罚呀？”我扯了扯楚之南的衣角，示意他不要为难人家小姑娘。楚之南看了我一眼，很不情愿的从小女孩手中接过写着惩罚的纸条看了一眼，然后勾唇笑了。我们接受惩罚。我拿过纸条看了看，大写的“男方抱着女方做二十个蹲起”几个大字。导演组是董恋宗的。楚之南他爽了，朱哥，这种惩罚多来点。楚之南看了我一眼，在征得我的同意后，抱起我轻松地完成了任务。结束时还朝着镜头来了句：“真轻。”不得不说，这小子是会夸人的。因为发生了意外，节目组早早停止了今天的录制，我们提前收工了。节目组统一安排车送我们回别墅。在上车前，楚之南把我叫到了一旁道：“时下，我刚才说的话是认真的，我考虑一下吧。”回别墅的路上，我和楚之南一直没有说话，我心里比较乱，不知道怎么回答楚之南的问题。想到今天和他经历的事情，我也是有一些触动的。鬼屋里明明都快被吓崩溃，还坚持抓着我的手不放，遇到危险都把我护在身后。过山车上第一时间捂住我的眼睛，跟我讲话转移我的注意力。虽然这话讲得让我心里乱糟糟的，我好像也对他动了心，却还没有到可以在这么短时间内就答应做他女朋友的地步。楚之南是上了车就开始睡，现在睡得正美。他是怎么做到刚表白完就能当着表白对象的面睡这么死的呀？不过还好他睡着了，不然还真有点尴尬。这一路上我想了很多，我不是那些情窦初开的小女孩了，对待感情我必须慎重。我们聊聊吧。好。楚之南仿佛知道我要说什么，一脸严肃地坐到了沙发对面。关于你今天说的事情，我很认真地想了想。首先感谢你对我的喜欢，我很荣幸。楚之南在听到我说感谢之后，本来板板正正的腰背瞬间塌了下去。其次我想说一下我对你的看法，老实说我对你的印象很好，你的各项条件也很符合我的择偶标准。楚之南坐直了一点点。最后再次感谢你的喜欢，但是对不起，我们毕竟才刚认识不久，彼此还都不了解，所以我没办法这么草率地答应你的告白。楚之南听完我的话后，坐在沙发上低着头沉默了许久。就在我开始在心里猜他要是生气了咋办，我要不要跑路，或者他要是哭了咋办，我用什么方法哄他的时候，楚之南突然笑出了声。哈哈哈，时下，你怎么这么冷漠呀？我好伤心啊。不过我就是喜欢你这么酷。楚之南突然坐到我旁边，坐直身子与我对视，正色道：时下，我喜欢你是我的事情，你可以选择答应我，也可以拒绝我，这些都是你的权利，不需要为难，也不用因为拒绝我而感到不自在。我怔愣地看着楚之南，心里忍不住惊叹，他是怎么看出来我有点不自在的。我刚刚就在想，我拒绝了楚之南，往后还有几期节目，这抬头不见低头见的，难免会尴尬。不过虽然拒绝我是你的权利，但是继续追求你也是我的权利。时下，我能继续追你吗？楚之南一脸严肃，眼睛一眨不眨地盯着我，看着他的眼神，我突然觉得有点慌，不自觉地想要逃避什么。那是你的事情，你问我干什么？哈哈哈，那我就当你答应了哈。你为什么喜欢我呀？什么时候开始的？我还是好奇，楚之南是什么时候喜欢上我的？很早很早以前就喜欢你了。多早之前？你猜。五年前。我记得楚之南的小号的五年前注册的。不对。七年前。不对。那是什么时候啊？再早我都没出道啊。你现在答应做我女朋友，我告诉你，你想得美嘞。番外，楚之南，我叫楚之南，无父无母，从小跟着外婆长大。外婆年纪很大，也很穷，但是我很喜欢我的外婆。外婆虽然很穷，但是她坚持供我上学念书。我靠着外婆捡垃圾的钱进入了我们市最好的初中。学校很漂亮，但是总有一些比我大点的同学欺负我。他们说我头大身子小，像个怪物，还经常让我帮他们打扫卫生，打我。我不敢还手，我不能在学校惹事，外婆会担心我的。一天，
带头欺负我的杨浩把我堵到了校门口，让我交出今天的饭钱。我不想给，这是外婆的血汗钱，我不能给他们这些人。听到我说不给他们，杨浩抡起拳头就要打我。我习惯性的抱头缩成一团，不让他们打到我的脸，不然外婆看到会发现的。你们在干什么？欺负同学吗？我闻声望去，是一个比我们大一些的学姐。我之所以知道她，是因为她学习很好，经常帮着老师在办公室改卷子。时下，这是我们男生之间的事，你还是不要掺和好。我要是坚持掺和呢？那我们连你也一起打，老子平时最看不上你们这些狗腿子了。好啊，那就试试啊。那个学姐走到杨浩身边，一个过肩摔把杨浩摔倒地上，杨浩躺在地上嚎叫，把你身上的饭钱交出来。说着学姐就开始掏杨浩的口袋，把杨浩身上所有钱都拿走了。你也尝尝不吃饭的感觉。说着拉起蹲在墙角的我，指着杨浩身边的小弟道，你们看清楚了，这个人是我弟弟，以后再欺负他我就告诉老师。说着拉着我走了。你不应该说下次再欺负我你见一次打一次吗？你当我傻呀，这么多人我怎么可能打得过呀。从此时下成了我认识的第一个朋友。时下比我大一年级，我们见面的机会很少，但是每次见面时下都会给我讲一堆人家欺负你你就欺负回去，他凶你就要比他更凶之类的话，想让我不被别人欺负。可是突然有一天，时下告诉我他要转学了，我爸爸哇没发财了，我要去大城市了。我不在的时候你别再被人家欺负了，谁欺负你你就欺负回去凶一点，记住了吗？记住了。你要去哪？苏州。时下走了。不久外婆也去世了，我被一个自称是我父亲的有钱人接走了。我慢慢长大，大学考去了苏州。哪怕我知道时下可能已经不在那里了，但是我还是想去苏州看一看，看一看他曾经看过的风景，他走过的路。大二那年我开始对音乐感兴趣，自己在网上作词作曲，慢慢的有了一些名气。一天室友在宿舍追剧，我不经意间扫向屏幕，看见了那张经常出现在我梦里的脸。虽然他穿着一身小八嘎的戏服，嘴上还有一撇小胡子，死不瞑目的躺在一群小八嘎的尸体中，但哪怕只有一秒的镜头，我还是认出了他。时下，我找到你了。耗子，回放。这个人是谁？是小八嘎。这个演员是谁？这我哪知道啊，查一下。我查到了时下的微博，知道他去了首都上大学。我默默关注着他，看他演的剧，看他一步一步成长，被更多的人认识。我没有去找他，我害怕，或者说我自卑，我怕他认不出我，我怕他有喜欢的人了，我怕打扰他。楚之南，草莓台有个恋综想邀请你，我打算给你接了不去，推了，我不谈恋爱。哦，那好吧，可惜了。听说影后时下也接了这个综艺呢，不知道他会和谁组成情侣呢，真好奇呀。哥，我接，我这个签字。楚之南，你个舔狗。我喜欢时下这件事没多少人知道，我经纪人算一个。我刚刚到 S 市就被一个疯子抢走了时下送我的蓝牙耳机，我报警了，这委屈我不能白受。终于看到时下了，呜呜，她好漂亮啊。导演让给今天互动的队友打分，我直接给出了10，谁也别想和时下组队成为情侣。嘿嘿，我和时下组队成为情侣啦，来到节目组准备的别墅，我和时下总共就说了3句话。我不甘心，于是我主动问时下饿不饿，时下说他饿，我立马跑到厨房给他做饭，不能饿到时下都瘦成针了。时下看我啦，切蹲切蹲，爆炒爆炒。时下看我看我，时下夸我做的饭好吃，哎，我好开心，我要发到微博去。我是万万没想到，这么大一个导演拍的恋综里面居然会出现游乐园。是谁跟你说约会必须要去游乐园的，你个土鳖。时下说第一个要去鬼屋，我听到心都颤了。不过不能怂，我不能怂，不行，我怂了，好多鬼啊，我不想下跪的，我腿软啊。还好时下找到了箱子，终于离开了那个恐怖的地方。可惜找到的不是我写的愿望，是宋希泽写的。咦，写的什么呀？不堪入目，老色狼。下一项过山车我还能接受，至少没有鬼屋这么吓人。我感觉时下不对劲，他开始捏衣角了，他在害怕，但是他坚持完成任务，我也不好再说什么。可我没想到这过山车好巧不巧坏在了顶点，早知道不让时下玩了。我趁着时下没睁眼捂住了他的眼睛，但他让我放开了。看着他逐渐苍白的脸色，我又捂住了他的眼睛。既然害怕就别看了。我在过山车顶端向时下告白了，我都想好如果时下拒绝我，我就从这跳下去。我骗我自己的，我不敢。如果时下拒绝我，我就使劲追。可是还没等我问出时下的答案，过山车修好了。这个导演是有大智慧的，他是懂恋综的。我公主抱时下了。我公主抱时下约等于时下是公主，我是王子约等于我和时下是天造地设的一对，约等于我和时下结婚了，约等于生个双胞胎，约等于姐姐叫楚慕时，妹妹叫楚恋夏。我怕时下在过山车上受刺激忘记我跟他表过白，回去的时候我又去表了一下。回到别墅，时下就一脸严肃地把我叫到了客厅。我知道他要拒绝我了，但是我也要稍稍期待一下。万一呢？万一我楚之南撞大运了呢？呜呜，时下拒绝我了。公主殿下，臣退了，这一退就是一秒钟。公主殿下，臣又回来了。我看得出来时下不反感我，那我就继续努力。时下问我是什么时候喜欢上他的，我也忘记了，可能是他帮我打跑杨浩的时候，也可能是他指着鼻子让我勇敢一点的时候，或者是他转学时哭得一把鼻子一把泪的时候吧。若真要解释，那我拽个文吧，大抵是情不知所起，一往而深。